大家好，今天我们要来介绍什么东西？这台其实是一台唱头放大器，它包括 MM 跟 MC 的两个结构都在里面。那就是 MM 的唱头跟 MC 的唱头，在这台机器就可以直接做转换的功能。那我们先来做一下简短的介绍。这台大概在2012年的时候，我就帮了一个医师做了一台这台机器。这台当初最早的设定是只做 MM 的部分，那个时候 MC 这块板子还没出来，所以我那个时候就做了一块 MM 的部分，就是下面这块板子，就是下面这块板子。这块板子其实当初其实它是一块前级放大器的板子。那这台前级的板子呢，就把它当成一个很标准的10倍放大器的设计的来。当初是最早的时候是当10倍放大器当前级时候用的。那后来因为觉得这个线路的结构声音相当不错，而且线性也很好，所以就来设计看可不可以把它改成那个 MM 的放大器，所以那个时候就开始在将近最早应该是在10年前就开始设计，重新改变这个前级的这个线路结构，让它直接可以做这个MM 放大器的部分。那后来因为要做这块 MM 的板子，所以就当了做一个实验品，就是我没有照一般正常的方向去安装这些零件，我把它装在那个铜箔面的部分，所以你看到现在的这块绿色的部分其实是原本的铜箔面，而不是原本的零件面。那后来大约在10年前，我就开始开发了这块 MM 的板子，单独这块 MC 的板子。当初设计这块 MC 的唱放板呢，那因为 MM 有了，所以想说要来设计一个 MC 的唱放。原本当初是想要来做那个电晶体的部分，后来发现用 IC 的部分其实还蛮多人在做的。那 IC 的部分的话，像这种 OPIC 的部分呢，其实我个人是非常偏好5532跟5534这2颗 Audio 的OPIC。那当初最早的时候是想说，单独就只用一颗 OPIC， 就是一颗5532双 OP， 把它兜一个2声道的这个 MC 唱头放大器，就想当初就是最简单，就想这样子就解决，然后吃电完全就是吃前面的电，然后我就直接做个降压，直接给 OP 用。当初最早的设计想法是这样，所以这块稳压当初也是在想说，到底要用串联稳压还是并联稳压？后来最后还是选了这个并联稳压。那并联稳压的优点，其实好处就是它的杂讯低啊，它在电路的结构里面稳定性也高，所以就产生了这一块纯粹的 MC 唱放板。那这块 MC 唱放板呢，最早的时候也是没有这块电源的，那是想说我直接把它都吃上面的电源，只吃原本 MM 下面这块电源，就觉得不需要去做这个电源的部分。后来发现说，如果我做这个电源，我直接给它独立在外面的独立的外面的机箱，我就可以拿来当做独立的 MM 放大器或 MC 放大器来使用。后来我这个老朋友这个医生呢，就出了一个难题给我，问我说，他想要 MM 跟 MC 在一起，但是他希望可以独立分开，然后我可以听 MM 的时候，我就把 MM 的头放上去，把它拨到 MM 的开关来，直接做这样子的切换。然后如果我要听 MC 的时候，我就搬上来，所以我就不用去做里面的这些动作。我只要把唱头换上去就好，我就不用还要换到后面的那个黑胶唱盘后面的那些线，所以我可不可以线不要动，我只要动这个开关，拨这个开关，
或拨一个什么按键，我就可以达到这样子的功能。后来才想说，干脆就在这个结构里面直接加了一个这个4排 pin 的开关。那这个排 pin 开关呢，后来也是其实也陆陆续续找了好久，才找到这样子一个开关，可以直接做2声道的切换。那后来才组合成像现在这个样子，透过一个开关就可以做独立的切换。你是要用 的头还是要用 MC 的头？你只要换头，不用换线，你就可以直接在机器端这边做操作，然后换你的黑胶唱盘上面的这个唱头的部分就好了。那接下来呢，其实这台机器比较特别的，除了刚刚介绍的这个开关之外呢，这个 NMC 的这个直接转换的这个开关之外，比较特别的就是这个8个排 pin 的这个 Gear 的这个开关。这个品牌的开关跟我在前集里面用的那个极静音量的开关其实是同一个牌子。那它的品质开关等级做得非常好，所以很多朋友也都知道，就是 Gear 这个开关，我一直在我自己选择的开关里面一直用的非常的顺手，而且非常好用。那因为这颗直播开关跟讯号输入的这个唱头本身内组的这个阻抗匹配呢，全部就靠这8颗电阻来做平衡的功能。所以一般来讲的话，这个直播开关对于音质是有绝对而且直接的影响。这台我换头，我只要做2个动作，我连扩大机都不用关，把它拨下去，把这个头拿下来，然后换成 的头。然后再改一下唱头的位置，然后把唱针调一下。好。这样就完成了。我只要改机器的开关，我换头，调整平衡，调整增压的大小，我就可以直接做机器的更换。大部分的功能跟特点我大概都介绍完了，我们也非常感谢你的订阅跟留言加分享，那我们下次再见，谢谢大家，谢谢，拜拜。